双十一网上东西大大折扣，可你们知道飞车双十一都有什么福利吗？不知道没关系啊，我简单的跟大家讲一下，可要听好了哟。首先，钻石理财是必备的，18块就可以获得900钻石，商城全场打个8.8折。哎，我咋说的有点怪怪的？我可不是打广告啊，就是我觉得这个不打个半折啊，都是有点少了。难道你觉得我说的没有道理吗？那么最关键的还是偶布奥特曼联名的专属 A 车银河之光，在双十一会上架到藏宝阁。看特性呢，却是海神的 Plus 版本，每秒自动集气2%，且小喷最高速度加20速，小喷动力加4%，落后第一名时所有效果变成2.5倍，恐怖至极呀！实际这个银河之光的手感也不知道如何，但有一点可以证明，许多玩家都喜欢用主流 A 车，像这个后追的车呢，在排位赛中真的是寥寥无几了。说那么多呢，还没有看一下这个车子的特效到底是长啥样的。这边呢，我给大家看一下这个 GIF 动图，还有银河之光的皮肤光与暗特性也就只有集气 0.1。 那么这一辆车的出现算是买个情怀吗？